你身边有没有这种人，一躺上床不到5分钟，整个房间开始像工地开工一样，打呼声大到隔壁房都听得到？你可能关心的问他，哎，你要不要去检查看看？他还会很得意的回你，我睡得超好哎，一躺就秒睡，你才要检查，失眠才不健康。但是医生眼中看到的完全不是这样。对专门看睡眠的医师来说，这种打呼超大声，自以为睡得很好的人，反而是最需要小心的一群。因为在他觉得睡得很熟的那几个小时里，他的气道有可能一晚暂停呼吸上百次，每一次都让大脑跟血管短暂缺氧，再用力补回来。美国心脏协会就直接讲得很白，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就是打呼常见的那种，跟高血压、中风、冠心病、心律不整、心衰竭都有关。没有治疗的人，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会比一般人高出1倍左右。其他研究也发现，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跟后续肥胖、糖尿病、焦虑、忧郁的几率上升有关，而且很多人是在中风、心脏病发之后才回头被诊断出来。换句话说，那些被我们当成只是很吵的打呼声，对身体来说其实比较接近有人一下一下在掐你的血管，放手再掐再放手，短期看起来没什么，但10年、20年累积下去，很多人就是这样默默的把自己的大脑和心血管消耗掉。所以今天这支影片我要做的是只有一件，把他们不打算主动说清楚的事依次讲给你听。大家好，我是子熙，欢迎来到独自升级观察室。这个系列专门拆解那些你以为习惯就好，其实背后在默默伤身的健康故事。今天这集是谬误破解式第5集，我们要聊的是打呼真的只是睡得香，还是正在慢慢伤害你的大脑和血管？你有没有遇过这种画面？枕边人整晚打呼打到你快抓狂，中间还会突然安静个几秒、10几秒，接着咳一声大吸气，又继续打。隔天你问他，你昨天是不是有被吓醒？他很无辜，没有啊，我睡得很好，只是你太敏感。医学上把这种情况叫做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 OSA， 简单讲就是睡觉的时候上呼吸道喉咙那一段会一段一段塌下来，把气路堵住，空气过不去，就会出现几秒到几十秒的呼吸暂停，血氧往下掉，大脑只好发出紧急讯号，快醒一下，用力吸气。典型的症状除了大声而规律的打呼之外，还包括睡到一半突然喘一下，像溺水一样猛吸一口气，自己不一定有印象，但枕边人会被吓醒。早上起床觉得头痛，喉咙前好像没睡饱，白天很容易打瞌睡，开会、看电视，甚至开车都在点头，却一直觉得只是最近比较累，情绪变得容易烦躁，专注力变差，记性走下坡。很多睡眠专科都会提醒，这种大声打呼加呼吸中断加白天很困的组合，其实已经非常典型。问题是，当事人通常不会意识到，因为暂停呼吸的当下，他不是真的完全醒来，而是处在一种被迫扶上来一下的半醒状态。隔天只会感觉好累，却想不到原因。你可以把睡眠呼吸中止想象成这个画面，你的气管就像一条橡皮管，睡着之后，被周围的肌肉和脂肪一下一下压扁，每压一次，血氧往下掉一次，大脑就得按一次紧急唤醒铃，再用力冲一波血压，把氧送上去。美国心脏协会和 Harvard 的医师都形容，每一次呼吸暂停，身体都会释放像肾上腺素这类的压力荷尔蒙，让心跳加速，血压升高，长期下来，这些夜间压力波会让高血压变得更难控制，甚至形成夜间血压不下降的危险形态，加速血管内壁受损，促进发炎与动脉粥样硬化，为心肌梗塞和中风铺路，增加心律不整的机会，像是心房颤动。这种不规则心跳本身就会大幅提高中风风险。有资料显示，中重度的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患者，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大约是没有这个问题的人的2倍左右。在某些研究中，严重 OSA 患者心血管事件风险甚至增加到70%以上。大脑这边也不好过，长期一会儿缺氧，一会儿再补回来的状态，在动物实验里被叫做慢性间歇性缺氧。研究发现，这种状态会让掌管记忆和学习的海马回神经细胞更容易受伤，透过发炎反应跟氧化压力，让神经网络可塑性变差，记忆力、空间学习能力下降。换成人话就是，你以为只是睡觉呼吸不顺，其实每晚都在偷偷扣掉一点大脑和血管的寿命。10年后才用心脏病、中风、记忆力变差的方式依次跟你清算。坊间很常听到几句话，男生年纪大一点本来就会打呼了，我爸从年轻打呼到老，一样活到80几岁。问题是，这种说法忽略了几件事。第一，打呼不是一种单一疾病，而是一个光谱。
有的人只是偶尔打呼，没有呼吸暂停，白天精神也不错，这比较接近单纯打呼。但有一大群人是大声打呼加呼吸暂停加白天很累加血压、血糖也开始出问题，这就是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的典型组合。第二，风险不止在胖的中年男性，医学中心观察到，虽然肥胖是很大的风险因子，但不是唯一。女性更年期之后，荷尔蒙改变，体重上升，也会让 OSA 风险增加。有些人颈围较粗，下颚较小，扁桃腺肥大，即使体重不算太高，也可能有严重 OSA。第三，很多人是猝死之后才回头发现，临床上有不少案例是这样发现的，病人因为心肌梗塞、心衰竭或中风住院，医师问一问家属，他平常睡觉会不会打呼？答案是超大声，而且常常好像没呼吸。之后安排睡眠检查，才发现每个小时呼吸暂停超过30次，是标准的重度 OSA。这也是为什么现在很多心脏科、神经科医师开始强调，高血压难控制、反复中风、心律不整的病人，如果同时有打呼和白天嗜睡，应该主动评估睡眠呼吸中止。所以年纪大打呼正常这句话，其实让很多人安安稳稳的错过了10几年的黄金治疗期。很多人一听到睡眠呼吸中止，只想到一件事，那个超吵、很丑的呼吸器，所以就算知道自己可能有问题，也会拖着不去检查。我们先来拆2个部分，检查治疗。医师通常会先用问卷和门诊问诊，评估你有没有高风险。一个常用的是 STOP-BAN 问卷，会问你打呼声有多大，白天会不会很累，有人看过你睡觉时呼吸停掉没，你有没有高血压、BMI、年龄、颈围、性别等。每一项是否累加起来就能看出你属于低、中、高风险。这不是诊断工具，但研究显示，对于抓出中重度 OSA 的敏感度还不错，很适合当做门诊筛检。如果风险偏高，医师可能会安排居家睡眠检查，带着简化板仪器在家睡一晚，记录血氧、呼吸、打呼、心跳等。睡眠中心多导睡眠检查 PSG 在医院或睡眠中心过夜，会接比较多导线，详细记录脑波、眼动、肌肉电位、呼吸流量、胸腹起伏等，是最完整的诊断标准。治疗除了 SPEP 还有什么？第一，生活形态调整，几乎所有人都适用。减重 Cleveland Clinic 的资料就指出，体重减轻约 10%， 呼吸中止严重度 AHI 可以大概下降 20%到30%， 有些人甚至接近痊愈。避免睡前喝酒、吃安眠药，这些东西会让喉咙肌肉更松，更容易塌陷。改变睡姿，很多人仰睡特别严重，侧睡就好很多，这时候可以用姿势枕或睡姿训练来辅助。戒烟，烟造成上呼吸道发炎肿胀，也会加重打呼和 OSA。第二 ，SPEP 持续正压呼吸器，这的确是目前中重度 OSA 的黄金标准治疗。简单讲就是戴着一个面罩，机器会提供一点正压，把塌陷的气道撑开，让你整夜都能稳定呼吸。使用得当的人，通常会有几个非常明显的变化，打呼声大幅减少或消失，白天精神变好，不再一直想打瞌睡，长期追踪，血压控制，心血管事件风险有下降的趋势。第三，口内装置牙套对于轻到中度 OSA 或无法接受 SPEP 的人，睡眠牙医可以克制一种下颚前移装置，睡觉时戴着，让下巴往前，舌头往前一点，把气道打开。舒适度通常比 SPEP 好很多，但效果也比较依赖个人体质和病情严重度。第四，手术与其他选项，对于扁桃腺肥大、鼻中隔弯曲、下颚骨结构问题明显的人，耳鼻喉或颚面外科手术可以帮忙改善气道空间。部分严重患者或无法使用 SPEP 的人，近年也有舌下神经刺激器等植入式治疗选项，透过电刺激让舌头在睡觉时不后倒。重点是，治疗不是2选1，而是可以搭配。很多人的路线是先从减重、侧睡、戒酒开始，再加上夜间 SPEP 或牙套。有些人在体重控制下来后，病情也真的变轻，机器的压力可以调低，甚至部分人可以停用。到这里，你最需要的不是更多专有名词，而是一个我现在该不该去检查的判断框架。这里我帮你整理一个简化版、口语版的自我观察清单，你可以顺着听一次，在心里打勾。先想象你或你家人如果符合越多项，就越值得跟医师讨论睡眠检查。第一，打呼的音量，你打呼大声到关上房门还是听得到，甚至别人会形容像施工、像电锯。第二，呼吸暂停，有没有人看过你睡到一半突然安静10几秒？接着用力哈一声吸气，甚至像被呛到一样。第三，白天嗜睡，白天常常不自觉打瞌睡，开会、看剧、搭车一坐就睡，
甚至开车等红灯会打瞌睡。第四，起床状态，明明睡了7、8小时，早上起来还是觉得像被卡车撞过，头痛、口乾、喉咙沙哑。第五，心血管与代谢，有高血压、糖尿病、高血脂、心律不整，药也吃得很乖，但怎么都控制得不太好。第六，家人观察，枕边人或家人曾经被你吵到搬房间，或多次提醒你晚上呼吸听起来怪怪的，但你一直觉得没关系啦。如果以上你勾起来3项以上，就很值得在下次看家医科、耳鼻喉科或心脏科时，主动提这件事，问问看要不要做睡眠评估。你可以直接把这集影片当成工具播给家人看，让他们知道你不是在小题大做，而是在预防一个未来可能很大的问题。在结束之前，我想再补充一个很重要的提醒，今天这支影片主要是把公开的资料跟研究整理给你听，目的是分享资讯，当成学习的参考，不是要取代医生或专业人员的建议。健康相关的科学研究一直在更新，现在被认为比较合理的说法，未来也有可能被新的证据修正。影片里提到的任何做法都不适合直接套用在每一个人身上，每个人的身体状况、家族史、用药情形都不一样，所以如果你最近身体不太舒服，正在看诊或吃药，或者打算大幅调整睡眠习惯，使用呼吸器，开始或停止任何治疗，一定要先跟你的主治医师或专业医疗人员讨论，再决定怎么做。在这个频道，我能做的是尽量把复杂的资讯讲清楚，让你做决定的时候比较有底。但最后真的替你做选择，为你的人生跟健康负责的，还是你的医生跟你自己。如果要把今天这集浓缩成几件可以直接行动的事，我会这样建议你。第一，不要再把打呼当成个性或笑话，下次听到自己或家人打呼大声，呼吸怪怪的，不要只是拍影片上传当梗，而是先问一句，这会不会是睡眠呼吸中止？第二，跟枕边人成立一个互相观察小组，你可以很直接的说，我最近看了一些资料，打呼可能跟心脏病、中风有关，我们互相帮对方注意一下，好不好？把晚上看到的呼吸停住，喘一下再继续记下来，下次看诊的时候带给医师参考。第三，先从你可以自己改变的地方做起。如果你体重偏高，就算还没检查，开始减重，动一动，几乎一定不会是坏事。睡前1-2个小时，先把酒和安眠药这类会让肌肉更松的东西减少，必要用药也要跟医师讨论。试着改成侧睡，垫高一点上半身，观察看看打呼有没有改善。最后，我想留给你今天的金句是，真正可怕的不是你打呼很吵，而是你在呼吸暂停的那几秒，大脑和血管都在默默付出代价。讲到这里，我想请你停一下，想2个人，一个是你自己，另一个是你家里或办公室旅行一定要戴耳塞的那个超会打呼的人。你觉得他们当中有没有人其实很值得去做一次睡眠检查？在留言区跟我说，你打勾了几项自我观察清单，你觉得最难开口劝去检查的人是你自己还是你爱的人？如果你喜欢这种把日常小事背后的长期风险讲清楚的影片，在留言区留一个或，让我知道你看到这里，也麻烦你把这支影片分享给那个常常说我只是打呼很大声而已啦的人，让他知道事情没那么单纯。如果你想继续一起拆更多这种看起来很正常，其实很不正常的健康故事，记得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最后，别忘了帮这支影片点个赞，这会让演算法更愿意把它推给需要的人。下一集，我们要来拆另一个被讲了几十年的健康坏人，胆固醇真的等于心脏病元凶吗？鸡蛋、牛油、内脏这些食物是真的罪大恶极，还是被过去的研究和行销误解了很久？如果你对胆固醇、心脏病跟饮食的真相有兴趣，记得先订阅，我们下一支影片见。